为着要来推广全民的国防教育，英民英冠的基金会是来推出台湾头一本带囡仔熟悉军人的绘本。这个古锥的图，也佮有简单的内容，让囡仔会当自细汉就了解军人，接受国防教育。海军舰队伫台海前线组织强军的船只来唱花，用简单的文字加上趣味古锥的插画，囡仔也拢看有，了解国军保家卫国日常。英明英冠基金会甲民间业者合作，推出台湾头一本熟悉军人的绘本，用半年时间实地走访三军的野区，访谈现役的军人，让囡仔更加熟悉这无名英雄，对国防教育向下扎根有帮助。基金会为什么做这个事情？就两个原因，第一个是跟国防部、教育部一起推广国防教育；第二是让社会知道，荣民北北不是你想象的这样哦。如果我们可以，例如说战争来的时候啊，懂得先躲起来，或是帮军人做后备，帮他们做一些加油。那这个观念如果可以从小孩子开始扎根的话，那我相信我们台湾会非常棒。英民英冠基金会希望经由绘本，有关国军甲民众的距离，现场来真侪军官甲英民，除了为现役军人讲这训练甲救灾心路历程，已经做25年以上的英民杨先生是绘本的主角之一。那分享做兵的经历，讲到国军近年来慢慢受到民间的重视，是真有感觉。我退伍下来之后，我对社会依然有一个牺牲奉献的责任，所以我毅然投入志工单位。几乎快2天2夜没有睡觉，2天2夜。那当时还是下着大雨，一样背着物资。当你看到灾户的时候，你会觉得，哇，很感动。至少我们的付出有了回报。国防部讲，国防教育绘本推广计划会使让大人甲囡仔了解支持国防，加做国防建设的后盾。国军也用行动来守护台湾的民主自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